都说纺车轮有手就行，真是这么简单吗？如果你也在用蛮力抛头，结果一定是白白花了力气，不仅抛不远，更不要谈准确性了。这期视频详细拆解纺车轮的抛头步骤和发力技巧，耐心看完能让你轻松抛头，又远又准。纺车轮的抛头分为4步：握杆、打开线杯、抛头、关线杯。看起来很简单，可实际上一点也不难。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你应该有5根手指。来，全部拿出来，用这个手指缝夹住轮角。为什么一定是这个指缝呢？这样做的原因是让你的食指离绕线器最近，旋转绕线器到这个角度。这样做的目的也是为了绕线器离手指最近。有没有发现，正确的握杆加上绕线器旋转到正确角度，就算闭着眼睛都能轻松勾住线。接下来用你的食指悬空勾住线，注意是悬空，不要将线按到杆子上。另外一只手打开线杯，就要准备把饵给抛出去了。这时候可以晃一晃杆子，让饵带动杆尖，感受一下饵的重量和线的紧绷度，找找发力的感觉。网上的大部分教程都告诉你松线时机是正前方45度，那样的博主要不就是纯粹想误导你，要不就是压根不会抛头。那样的抛头会出现什么样的结果呢？刚抛出时饵会向上飞，后半程下落会呈现一个抛物线，不仅抛不远，落水的位置也全凭运气。正确的手法和放线时机并没有直接关系，是通过挥杆让饵弯曲，变成弹力，带动饵笔直飞出。饵在笔直飞行的过程中，可以给 P1 线破风，这样可以避免 P1 线受到风的阻力，自然就能抛得更远。饵的前进方向是由松手前饵的轨迹决定的，只要控制好饵在飞出前的路径，就可以让饵抛到你想的位置，当然就能指哪打哪。在饵重相同的情况下，如果你想要抛得更远，其实只需要增加饵的运动行程。最关键的就以下几点：一、增加杆子的旋转半径，将肘关节作为旋转中心，就可以让杆子的旋转范围更大。你的小臂就相当于杆子的延伸，就可以增加饵的运动行程。二、让饵和杆尖保持一段距离，也可以进一步增加饵的运动行程。不过留线长度也有讲究，留太短没有意义，留太长搞不好就要挂到身上去。我的建议是在确保杆尖可以正确牵引饵的情况下，尽量让留线稍微长一点。运杆让饵动起来，挥杆给饵指定前进的方向。在饵的速度最快瞬间松开手指，你的饵就像离线的箭，笔直飞出。到这里，整个抛投动作就完成了。在实际抛投过程中，不管是小幅度反复抖动，还是大幅度挥杆，都是在积攒饵的运动行程。好些博主酷炫的弹射手法，其实就通过小幅度反复抖动来积攒饵的能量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对抛投有了不一样的感觉？赶紧拿上杆子，按照我的方法去练习起来吧。如果担心到了河边还是会手忙脚乱，不要怕，我已经帮兄弟们把抛投步骤已经整理好了。关注我，私信纺车轮抛头，我把整理好的文档发给你，对照文档去抛头，不出半天你就能抛得又远又准。纺车轮的抛头就这么多，由于篇幅原因，水滴轮的抛头放到下一期专门分析。感兴趣的钓友点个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下一支影片很快就会上架。屏幕前的各位路亚大师，如果有不同看法，欢迎评论区点评。视频最后，请兄弟们多多点赞，点赞越多，更新越快。我是老鸟，下期见，拜拜。